99%的人都不知道皮带要多久检查一次？10000公里检查一次，为什么？因为每个人骑乘习惯不一样，骑乘13000公里，皮带看起来没什么皲裂。传动系统的检查，有看到这里都是粉尘，粉尘也会影响加速的顺畅度，这个也会影响离合器的作动。这里开始有渗油，油最严重会渗到离合器这边，那就会造成离合器有打滑的情形。机车鉴点找黑人胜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